我们现在第二组，然后我们要讲的是龟兔那个乌龟赛跑啊，然后没关系，我就下一组。这场比赛大概讲就是就一个据说很会跑的一个叫阿奇里斯的人，然后跟一只乌龟赛跑，然后当他们起跑的时候是那种，他们不是一样的起跑点跑的，而是那个阿奇里斯他让那个乌龟先领先他那个1000公尺前面让他跑，然后再来就奇怪的事情就发生了。反正就后来就演变成说，当他们两个在不同的地方起跑之后呢，然后因为乌龟它是领先阿奇里斯前面1000公尺的地方跑，所以阿奇里斯他要先跑到乌龟他起跑的位置，然后才可以就继续去追那个乌龟。可是当他跑到乌龟他起跑的地方的时候，乌龟他又往前跑了一小段距离。然后呢，所以那个阿奇里斯如果要再追他的话，可能又要再跑一段距离。但是对，所以就以此类推嘛，就大概就可以知道整个比赛的状况，就是阿奇里斯一直追乌龟，然后乌龟却又一直跑。怎么讲？反正就是阿奇里斯他要先追到乌龟的位置，所以他才会继续跑。然后，但是他跑到乌龟的位置的时候，乌龟他又已经往前跑了一段距离了。所以就演变成说，这样子角度看起来的话，阿奇里斯他是永远都追不到乌龟。好啦，所以现在可能原本大家都以为那阿奇里斯会跑赢啊，但是看这种情况的话，那个乌龟它好像它是永远追不到乌龟的。那为什么会追不到乌龟呢？那个就有一个叫芝诺的人，他就提出了一个悖论。他说明，反正就是要说明这两个互不相容的事情是真的话，用刚刚那种论证，就是阿基里斯要先追到乌龟跑到的地方，然后乌龟却又继续跑的时候，反正就这样子看来，就是永远追不上乌龟嘛。就用这种论证看，他是追不上乌龟，但问题是我们经验告诉我们自己说，阿基里斯他是人啊，乌龟是乌龟啊，所以就经验上来说，怎么可能会追不上呢？下一页。不过这种论证它成立的条件啊，可能就是那个时间跟空间啊，它是持续的整体，就是它会一直持续下去。所以呢，既然可以持续下去的话，那就可以跟着被分割成无限越来越小的很多点。然后比赛中乌龟它就是要仰赖它移动的距离，而那个阿基里斯它仰赖就是要追那个乌龟它到达的点。也许这个假定是错的，因为那时间跟空间无论如何，那个到最后都会被分割到那种不能再分割的点。当然不过这种观念啊，可能就仅限于那个空间，它的本质就是不具有外延性，就是它不会有那个长度高、长宽高那些量。一旦有那个外延性的话，就一直被分割下去，然后就没完没了。刚刚
那没完没了那种悖论啊，就是说如果假定阿基里斯它的速度是乌龟的10倍，然后比赛开始的时候，阿基里斯跑了1000公尺的时间设为 t， 然后接着乌龟这时候它却已经又在跑10公尺，然后接下来阿基里斯在跑下一个100公尺的时候呢，他用的时间花费到t，然后乌龟它却又已经在跑了10米了。然后接下来在跑下一个10公尺的时候呢，花了t的时间，然后乌龟又跑了1公尺，就这样变成那个芝诺刚刚讲那种悖论。可是不过，如果就数学上来讲，其实直接用个无穷等比递减的数列就可以计算出那个阿基里斯，他只要跑1/91000公尺的话，就可以追上乌龟。然后如果算时间的话呢，如果把时间算进去的话，那就是追到时间为 t， 那这样子算出来就变成，它需要10/10t的时间就可以追上乌龟。所以这样得到的结论就是，阿基里斯他追不上乌龟这种时间，可能那个必要条件就是一定要小于10/10t的时间，那他才会就有追不上乌龟的情况。所以啊，如果所以得到结论，如果要反证法的话，假设他如果有追到的情况下，那一定会有一个相对的点啊。但问题是，既然如果刚刚那个悖论它成立的话，那一定就是会一直无限下去，所以就没办法，就是遇到那个交汇的点，因为那个时间跟空间是有限的条件，所以用套这一个观点去看的话，那就不会成立。所以是我们所以从这边就可以得知，如果在有限的距离之中，那个长度如果可以无限分割，是可以无限分割的。但如果无限分割的话，就跟刚刚上面讲的一样，因为没有交汇的点，所以它这个就变得没有意义了。所以它可能就因为被分割到几小值的时候呢，可能就几乎就是0了。所以靠距离0的那个瞬间，就是阿基里斯他追上乌龟的那时候。所以我们这一组就讨论，如果是除了刚刚那个以外，然后如果是靠物理学来看的话，如果所有运动它都是相对的嘛，那所以就如果套用说，如果乌龟相对于阿基里斯的速度，如果乌龟的速度是0的话，那假设阿基里斯比它的速度是乌龟的10倍，那这样子的话，阿基里斯就一定可以追上乌龟。不过那题目在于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没有设它的终点啊，就会既然是一个赛跑比赛，那一定会有终点啊。问题是他那个悖论讲的就是因为，就是他们讲的就是那个什么，就时间一直被无限分割下去，所以就永远都永远就不会有交汇的点，那这样子就很难有讨论的空间。好，接受了哈，来。